盘点抖音汪六六翻唱的五首好听的歌曲，喜欢的打出 HT 好听。第一首《在他乡》。二首《相见恨晚》。三首《羞答答的玫瑰》，静悄悄的开。第四首《百年孤寂》。一百年前你不是你，我不是我，手剩下的果实。也许放弃才能靠近你，不再见你是否才把我记起，时间累积只剩下的果实。